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呢，是洪荣宏先生演唱的《啥人爱我亲像你》。来，这首歌来介绍给大家。作词作曲是吴静慧，这是一首E大调4拍子的歌曲，它的速度呢是1分钟72拍，1分钟72拍。我们看一下第一个音呢，E大调的哆在哪里？哆哆哆西拉嗦嗦嗦嗦嗦，这个他的歌呢，洪荣宏先生的歌我来唱，有一点低了哈，所以我给他我给他升了一个 key 哈。嗦啦哆瑞咪咪嗦咪瑞哆哆，嗦啦哆瑞咪咪嗦咪瑞哆哆，咪咪哆啦哆瑞咪啦瑞，咪咪哆啦哆瑞咪啦瑞。若是有一日你老甲行袂去，我犹原会陪踮你身边。佫一摆来，若是有一日你老甲行袂去，我犹原会陪踮你身边。嗦嗦啦嗦瑞瑞嗦咪哆瑞咪瑞哆，嗦嗦啦嗦瑞瑞嗦咪哆瑞咪瑞哆。看窗我的雨水哒哒滴滴，看窗我的雨水哒哒滴滴。瑞咪嗦咪瑞瑞哆瑞2、3停，瑞咪嗦咪瑞瑞哆瑞2、3停，瑞咪嗦咪咪瑞哆瑞2、3停。回想咱一生的年日，回想咱一生的年日，若是有一天，若是有一日一日都是促音日跟日都是促音，你老甲行袂去，我犹原会陪踮你身边。大家听念看卖，陪踮陪踮，对，这个踮呢是闭口音，你看我有空起来有没有？看窗我的雨水哒哒滴滴这个哒要拉长半拍哦，哒哒滴滴。回想咱一生的年日，来，我们把它连起来，这是主歌的 A1 主歌的第1段，后面呢是主歌的第2段。若是有一日你老甲行袂去，我犹原会陪踮你身边。看窗我的雨水哒哒滴滴，回想咱一生的年日，2、3停。接下去嗦啦哆瑞嗦咪咪瑞咪瑞瑞咪瑞哆，嗦啦哆瑞嗦咪瑞咪瑞瑞咪瑞哆。这个无烂2个字合起来只有半拍，所以很快哦。嗦啦哆瑞嗦咪瑞咪瑞瑞咪瑞哆。来，我们唱歌词。虽然有日，虽然讲日子无咱想的遐容易，虽然讲日子无咱想的遐容易。我们刚刚有说过，日子的日是什么？是促音哦。虽然讲日子无咱想的遐容易，咪咪哆咪瑞哆，
瑞咪咪咪瑞，咪咪哆咪瑞哆，瑞咪咪咪瑞。你总是笑笑，无讲啥物。你总是笑笑，无讲啥物。嗦啦咪啦嗦咪啦，嗦咪嗦咪瑞哆哆。嗦啦咪啦嗦咪啦，嗦咪嗦咪瑞哆哆。陪我吃苦吃甜，过好日拜日。吃甜啊，这里还有个半拍要延长哦。陪我吃苦吃甜，过好日拜日。你是我啦哆瑞咪瑞瑞哆瑞哆哆，啦哆瑞咪瑞瑞哆瑞哆哆。哎，这个如果唱哆瑞哆哆，我刚刚唱的这个就不对了哈。啊，这个要怎么办呢？啦哆瑞咪瑞瑞哆瑞，再来一次哆瑞。哎，对了，哆短啊，瑞比较长。啦哆瑞咪瑞瑞哆瑞哆哆啊，而且这个安呢，安尾啊，这个它有安拉长半拍到这个跨了一个小节线到这个尾的前面哈。你是我最大的安慰，安啊，安慰，安慰。你是我最大的安慰。好，再下去呢，看到两条线就主歌就结束，这就副歌了哈。后面有声人就副歌来，我们把主歌的第二段就是 A2 哈 ，A2 来把它连起来。虽然讲日子无咱想的遐容易，你总是笑笑讲无啥物啊，陪我吃苦吃甜，过好日歹日。你是我最大的安慰。虽然讲日子无咱想的遐容易，你总是笑笑无讲啥物。陪我吃苦吃甜，过好日歹日。你是我最大的安慰。嗦哆西西啦嗦啦嗦，咪瑞嗦咪。嗦哆西西啦嗦啦嗦，咪瑞嗦咪。哎，这个吼，亲像你跟这个安慰同款啊，前短后长啊。无啥人会当了爱我，亲像你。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我的后面还有半拍啊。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咪嗦哆啦哆啦哆啦啦嗦哆咪瑞。咪嗦哆啦哆啦哆啦啦嗦哆咪瑞。咪嗦哆啦哆啦哆啦啦嗦哆咪瑞。点点对我行过人生的四季。点点对我行过人生的四季。点点对我行过人生的四季。瑞瑞咪嗦嗦咪嗦，哆西啦啦嗦啦嗦咪。瑞瑞咪嗦嗦咪嗦，哆西啦啦嗦啦嗦咪。会记得啊，两头短，中间长，啦啦嗦啦嗦，啦啦嗦啦嗦，啦啦嗦啦嗦来繁华。瑞瑞咪嗦嗦咪嗦，哆西啦嗦嗦啦嗦咪。繁华世界目一年，无人会记得阮名字。搁一摆。繁华世界目一年，无人会记得阮名字。瑞哆咪瑞，瑞咪啦啦啦嗦咪嗦。瑞哆咪瑞，瑞咪啦啦啦嗦咪嗦。
只有你将阮当作你的天，只有你将阮当作你的天。好，我们把主歌副歌副歌的第一段副歌后下面还有，对不对我们把副歌的第一段连起来，来，1、2、3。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点点缀我行过人生的四季。繁华世界目一年，无人会记得阮名字，只有你将阮当作你的天。有啥人会当了爱我，亲像你？这一句呢又跟上面这一则前面的第一句的完全一样来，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咪嗦啦哆啦嗦啦嗦哆咪。咪嗦啦哆啦嗦啦嗦嗦哆瑞2、3，咪嗦啦哆啦嗦啦嗦嗦哆瑞，这个啦为我为我无，为我无付出青春，为我无惜你家己，付出青春，为我无惜你家己付出青春，为我无惜你家己，付出青春，为我无惜你家己。搁一摆来，付出青春，为我无惜你家己。瑞瑞咪嗦嗦咪嗦，哆西啦啦嗦啦嗦咪。瑞瑞咪嗦嗦咪嗦，哆西啦啦嗦啦嗦咪。深深将你刻在心，用生命爱你照顾你。对不起，疼惜你。深深将你刻在心，用生命爱你疼惜你。深深将你刻在心，用生命爱你疼惜你。深深要闭口这个心呢也要闭岳云老师漏了，把它圈起来，请大家把它圈起来。深深将你刻在心心要闭口。深深将你刻在心，用生命爱你疼惜你。瑞咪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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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咪瑞瑞咪瑞瑞嗦嗦嗦嗦。岳云老师，你唱到哪里去了？别唱没有我开玩笑来。瑞咪瑞瑞咪瑞瑞啦啦啦啦嗦，瑞咪啦瑞哆。瑞咪瑞瑞咪瑞啦啦啦啦嗦，瑞咪啦瑞哆。这个手呢也是一样，这个看你的手要跨过这个小节线，有拖长半拍在这里看手看手，我要永远牵你的手，牵你的手，要拉长半拍。看手看手，我要永远牵你的手。好，这个呢副歌的 B2 我们也唱完了，来，我们把 B2 连起来，再来连那个整首再来连起来唱来，有啥人会当来？1、2、3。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付出青春，为我无惜你家己。深深将你刻在心，用生命爱你疼惜你。
牵手牵手，我要永远牵你的手。我们现在唱的呢，是这首歌的第一遍啊。第二遍呢，这个间奏过完唱第二遍的时候，不是从头唱哦，不是从那是有一日，不是哦，要从这个 B2 虽然讲日子开始唱又搁唱甲我要永远牵你的手来1、2、3。有啥人马上又接着唱副歌这就是这样，就是完整的2遍半好因为呢，如果我们刚刚唱完第一遍，如果我们唱第二遍前面这一段就没唱到了，对不对？好，我们现在来唱第一遍跳过第二遍，直接接第3遍来练习，来整个把它连起来那有一日唱完呢，我要永远牵你的手，再回来唱副歌，有啥人会当爱我来1、2、3、4。若是有一日你老甲行袂去，我犹原会陪踮你身边，看窗外的雨水哒哒滴滴，回想咱一生的年日。停。虽然讲日子无你想的遐容易，你总是笑笑无讲啥物，陪我吃苦吃甜，过好日歹日。你是我最大的安慰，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点点缀我行过人生的四季。繁华世界目一年，无人会记得阮名字，只有你将阮当作你的天。有啥人会当来我亲像你，付出青春为我无惜你家己，深深将你刻在心，用生命爱你疼惜你，牵手牵手，我要永远牵你的手。1、2、3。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点点缀我行过人生的四季。繁华世界目一年，无人会记得阮名字，只有你将阮当作你的天。有啥人会当爱我亲像你，付出青春为我无惜你家己，深深将你刻在心，用生命爱你疼惜你，牵手牵手，我要永远牵你的手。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啥人爱我亲像你，好听无咱稍等的呢唱完呢来去这个我们这个歌曲教唱的下方的资讯栏我有连结洪荣宏先生的原唱 MV 来去欣赏一下，再回来练习这首歌就会更棒更觉得这首好听的歌曲真的是很赞您喜欢岳云分享介绍给大家的好听的歌曲吗？如果您喜欢我们岳云爱唱歌介绍给大家的歌曲，欢迎到岳云爱唱歌YouTube 频道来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给大家的好朋友，感谢您。今天这首歌啥人爱我亲像你就给你介绍到这，我们下次再见，拜拜。